其他消息看到水情吃紧，台中却惊传火烧山。在乌日大肚山上九号公墓附近，昨天下午突然现场烧了起来。因为起火地点不易靠近，燃烧面积又广，超过了2000平方公尺。消防队员在深夜好不容易才扑灭火势，但残火到了早上又复燃，浓烟让空污问题又加剧，而且这火苗距离旁边的温泉饭店不到500公尺，非常危险。现在火势大概怎样啊？你看这烧山头，大肚山发生火警，火势燃烧越烧越旺，黑夜中山头冒出火光和烟雾相当明显。消防队带着灭火棒一步步爬上山，但要完全扑灭火势恐怕没这么简单。火烧山就发生在15号下午，大肚山靠近乌日的山坡地，由于起火点距离道路较远，加上缺乏水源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，燃烧面积超过2000平方公尺。消防队24人兵分二路在燃烧路径上进行防护，晚间10点半左右顺利扑灭。不过就在早上8点半，火势又再度死灰复燃。道路边坡上面火舌窜烧，冒出大量浓烟，而起火点距离知名温泉饭店仅仅400公尺。消防队除了立即建立防火线阻隔，饭店这头也正随时监控。烧到临近的话，我们会驱动紧急的疏散措施，目前还是一样照正常营业。消防队研判不排除火警是公墓余火延烧，只是最近中南部久旱未雨闹水荒，天干物燥，火烧山也造成台中市的空污雪上加霜。为了下风处的大里侧站凌晨空品一度来到红色警戒，市府环保局排除与火烧山有关，大气环境吹东风扩散条件不佳才是主要原因。晚上的时候扩散来讲是反而就会比较差一点，是不是因为火烧山造成的空品影响，其实就是很难做一些确认。接下来3天空品预报，台湾西半部从北到南都是红色到橘色警戒，民众出门得多加留意。记者杨世杰、吴辅彦报道。